代在地乡亲拱出来选五届乡长的林益刚，在考虑一段时间后，面对媒体的访问，并没有明确表达意见，不过说自己有使命感。至于原本要选乡长的林茂昌，在县党部的劝说下，决定顺应民意来退出五届乡长的提名。前副县长林益刚过去曾任两届五届乡长，他第二届任内受前县长吕国华提拔接任副县长。这次五合一大选，原本登记参选县议员，但乡民不断劝进，希望他竞选乡长，重新夺回政权。计划赶不上变化，林益刚在接受电访时表示自己正慎重考虑，但有使命感。个人的意愿，他看法怎么看？当然，这个我会审慎评估整个状况哦，再做最后的决定啦。当然嘛，感谢乡亲，感谢你关心啦。啊，你在整个选题的部分，我们还是做整盘的考量比较重要，这样子啦。你的考虑是什么？考虑当然是整盘的那个选题的考量啊，还有胜选的考量，当然也是我们主要的考量。当然，我嘛感谢咱东部甲杨志的呼吁啊。啊，我当然嘛正是有需要，我做来做这个使命感，我相信我也会有啦。党部有意征召林益刚，原本登记五届乡长提名的林茂昌，体认到在目前的环境下，自己胜选机会不大，因此决定顺应民意退出提名，并想从基层耕耘起，考虑参选乡民代表。顺应民意的需求。还有尊重地方父老的建议啊，说哦，我应该从基层啊来开始服务啦，哦，啊，所以我希望讲可能会尊重党这个县党部该的安排，可能会选乡民代表，选五节、福兴、甲协和村呐、啊，我们这一区的乡民代表。对于前县长也是前五届乡长林益刚的参选，现任乡长简松树表示，国民党内部的提名决定他没有意见，目前先做好乡镇建设，最后结果交由乡民决定。宜兰新闻记者黄竹汉报道。